一名49岁男性长期受打呼困扰，阳性呼吸器治疗无效后，转向台中荣总求诊。经过睡眠内视镜检查，发现舌根阻塞严重，最终透过达文西手术，并配合训练以及减重，打呼问题显著的改善。医师提醒，严重打呼恐怕跟睡眠呼吸中止症相关，长期下来可能会导致多重的健康风险。建议民众若是有类似的情形，应该要尽早就医检查。男子努力做着各种训练动作，希望夜夜都能有好眠。台中有医院接获一名49岁男性患者求诊，长期因为打呼影响睡眠品质，即使使用阳压呼吸器仍难以适应。经过医师安排睡眠内视镜检查后，发现其舌底组织肥厚，舌根后垂，导致严重呼吸道阻塞。因为我家里的家属告诉我说，他听得到我有一点打呼噜的声音。然后睡着的时候会自己把自己憋醒，然后感觉有一点点自己知道这是一个问题。我自己以前呢会感觉睡着的时候会自己把自己憋醒，那是感觉到就是睡着的时候突然一下就醒了。然后另外一个明显的一个差异是什么呢？是我老婆她是我的观察者，以前她告诉我，第一次发现也是她告诉我，现在她会跟我说，听不到你打呼噜的声音了。所以这个差异是我自己还是感受得到的。医疗团队在评估后实施达文西微创手术，术后再配合口咽肌训练和减重8公斤。后续睡眠检查结果显示，打呼指数改善达到96.4%，呼吸中止和浅呼吸指数亦下降62%。医师表示，台湾约有50%民众有打呼困扰，严重打呼不但干扰睡眠品质，还可能造成夜间窒息。发现它的这个舌头底部的部分呢是比较丰厚，然后两侧的扁桃腺跟呼吸道呢比较狭窄，所以我们透过这个达文西的这个睡眠手术呢，将它的这个舌头底部做一个2到3公分的一个呼吸的走廊，让它在手术之后呢能够顺畅的呼吸。那术后呢，再透过我们的这个止鼾的肌力训练，去强化我们的这个手术的效果，让它能够维持长久。医师提醒，如果有长期打呼、白天嗜睡等症状，建议寻求专业评估，透过影像和内视镜检查，找出根本原因，尽早介入治疗。记者杨宗环台中采访报道。